朋友们啊，看我妈干啥呢？给俺家这个小家巧啊做小窝呢。俺家那小家巧不是在那个燕窝里那个住了一冬天了吗？春天在这个孵出来几个小崽儿，完了中午我一听扑通一声掉地下了，连崽儿一招都掉出来了。这小崽儿现在让我给它救回来了，在这儿，在这里呢。哎呀，这家伙造的，看年头太多了，在这顶上站不住了，掉了。还剩一个，那个是燕子窝，这个是家巧窝。这一春天了，刚才在这个底下还有一个小崽呢，发现看没看着？这儿呢，不知道这个为啥这么小？刚才我抓起来那两个可大了。看我手里，朋友们拿一个，刚才我一扫那个燕窝，我先给它扫扔了吧，在那嘎达怪脏的，一下又扫出来一个小崽，这一叫唤呢，这些小家贼要群殴啊，老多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，可白瞎了，都在这直叫唤呢。哎，这玩意儿好像搞手艺拿，他们说有就这鸟大鸟就不要了，但有啥招啊？刚才又奔那个财务垛去了，钻那里就出不来了。你看，都这么大了，眼瞅就快飞了。不行，到时候我喂吧，我给它喂点吃的。要不行，我就搞那个纸壳箱里，那个大鸟不知道能不能敢进去喂它食儿。看，在这个纸壳箱子里了。抓住3个，好像一共5个呢，跑了2个，那2个是够呛了，晚上就得让耗子给照了。这个大家贼看没看着？就在这儿了。这一看我抓他小崽子，吱直叫唤。反正这能不能救活，朋友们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都用手抓了，因为当时掉地的时候可哪跑，我害怕跑那个柴火垛里啊，让耗子给照了。我妈用这个纸壳箱子给做了一个这个小窝，里头搁点布吧，搞点呗。然后一会儿我就给它挂在我家那个那边那个大棚的顶上，看能不能救活了吧。尽自己最大努力了，没有招了要不活。哎呀，你说这整了一溜3招，那个春天的时候和那燕子抢的在这院里啊，为了抢这个窝，这回完了掉了。它不像那人那个燕子窝要掉了2、3天自己能整哈，这家巧不会呀，就会抢过来能耐。我妈这小窝给做的，看看啊，一会儿这个大家巧能不能敢进去吧？铺里头就行哈。行吗？系那个坨上不就妥了吗？你系几把，别让它丢裆了。就给它搞那儿吧，是不是行，朋友们？搞那儿啊，尽量高点吧，就不给它搞那里了。搞那里我害怕呀，进去耗子，即使搞那2坨哈，这耗子顺这个绳也容易钻进去。搞这顶上还能差点劲儿。给它弄完了，就绑在我家这个大棚的顶上了，没给它放在原先那个地方。原先那个地方吧，现在也不好放了，那顶上绑不住，然后害怕给那个燕子再吓得也不回来了。放这儿啊，看能不能好使。就看这个大家贼呀，胆大不大了？你别让掉了，不管了。哎呀，这回可有活干了。看在这里头，夜完了，赶紧给它整上去，看看能不能吃点食儿。哎，戴个手套啊！咱也不知道到底是真的假的，用这个手抓呀，那个大家巧就不要了。哎呀，没啥事儿，还挺欢实。你可别叫唤啊！一叫唤，大家贼都要回来捣我。进去吧。本来是好像是5个，我才抓住3个，跑了2个，那俩是不行了。
来一起合个影儿。这回我可有活干了啊！这回天天咱们看着吧。以前我在那燕窝也天天用手机拍不着他们，这回能拍着了，放里头。等一会儿那个大家贼就该回来了，那不叫唤了，叫唤叫唤呢，叫唤就过来了。啊，看能不能行吧。好了，下去啊。今天下午可有活干了啊！就在这小木墩上，咱们就在这瞅着吧，看那边的小家巧啥时候敢过来。还没过来呢，实在不行，到时候就得我喂它点吃的了。把点鱼虫啥玩意儿应该行。给你们瞅一瞅，朋友们啊，那个家巧回来了，看着了吗？嗯，在那个洞里了。哎呀，出来！哎，我还得进去。啥样？没啥事儿啊。挺好。这回就饿不死了。这回那嘎那窝还挺好的呢。那就这3个。小，单独出来一个小窝，这回。母爱这个东西还是挺伟大啊！你看放那儿，它自然自己能找回去，多厉害！行了，这回不用咱管了，不用操心了。到时候冬天我寻思啥呢？来年开春的时候把那嘎多挂2只个箱，让俺家小家巧啊上那儿吧啊，多给它整2个小窝，挺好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这穿上衣服，估计有点活。好了，拜拜。